香港消防处于1868年成立，最初的人手编制只有160多人。目前消防处拥有76间消防局及35间救护站，而各级消防及救护人员亦超过8000名。多年嚟肩负保障市民生命财产的使命。截至2006年年初，消防处拥有384部配备精良的多元化灭火及救援车辆，11艘灭火轮，10艘快艇，257部不同类型的救护车辆及35部救护电单车。